现在的天气比较干燥，最适合做各种干。家里刚好还剩下3个贝贝南瓜，今天就把它消耗掉，做成贝贝南瓜干。没事的时候来一块，真的太爽了。贝贝南瓜洗干净，对半切开，去掉瓜瓤，去掉蒂。再切成小块，厚点薄一点都可以。切好输入蒸锅中，大火蒸上15分钟，时间到了，整齐的摊开，放在太阳下晒2天。2天后重新上锅蒸20分钟。蒸好机器晒上1天，接下来需要重复反复蒸晒，跟晒红薯干是一样的，需要经过3蒸3晒就可以啦。晒好的贝贝南瓜干别有一番风味，口感软糯香甜，饱腹感也特别强，很适合正在减肥的朋友。好啦，这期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可以在家试一下，拜拜。